台语的变调第5拍。台语对头前轻声变调。第一调，较轻较短的第一声，甜的、吹的。第二调，较轻较短的第三声，尾啊、硬人、米啊。第三调，较轻较短的第三声，骗人、欠人。第四调，较轻较短的第三声，借伊、借我。第五调，较轻较短的第七声，红的、咸的、黄啊。第七调，较轻较短的第七声，大的、高的，予伊、予你。第八调，较轻较短的第三声，着的、报的。对头前轻声变调口诀：黄啊、甜的、咸的，拢予你；春的、淡淡去。